会接到他的订单，然后我们就开始制作他的餐点，是我们完成的时候按这个提篮部分，然后按准备取餐，然后外送员就会过来我们门市取餐。订单上门，原本就忙碌的连锁炸鸡店厨房进入一级备战状态。因为我们在还没有外送平台的时候，都是靠门市的开发客户，就是顾客打来嘛，然后我们就接取订单，然后针对他顾客所要的需求，然后时间点做了一个外送。那现在有外送平台的导入啊，一方面我们就可以不用同时兼顾门市的来客跟那个外送时间的掌握，对，然后外送人也会在指定的时间内到店取餐。来，好，你好。三千号的话是。1、2、3、4，对，然后两个大炸鸡，两个鱿鱼，来一餐，你确认一下，谢谢，辛苦喽。彼此合作模式有效舒缓外送人力短缺的压力。兼换我们现场人员跑出去做外送的部分，就在营运在门市当中，全部人力都集中在门市当中。自己有外送服务之外。然后外送平台也可以涵盖率更高，点餐也会更多。看似订单业绩增加，利润反而相对减少。外送经济学的最大获利计算显然有些吊诡。加入外送平台之外，的确会让我们的利润变少，主要是因为我们跟业者合作的话，业者会有跟我们做一个抽成的差数的所在，但是也的确替品牌带来了很多新的来客跟能量。那在于像我们全台现在配合了20几家外送门市，那一来就是为品牌曝光了一些外送服务的涵盖率之外，二来也可以增加外送平台约30%的业绩。门市接单亲自快送，使命必达，一直以来都是如此。合作让市场放大，业者怎么找到合理利润？双方似乎还在磨合。中午出货量近800个便当，数量要精准，送达要准时。如果大量的话，会是用计程车。那平常的一般我们都是用摩托车外送，用发财车送是一个很特别的状况，是因为送货的单位呢，它不准计程车进去。像这种特例，我们就会把它特别包装好。我们也认为应该其实要找到有加顶盖的这种车子，但是如果说要找到那个车子，成本很高，人家还不一定那这一天有空，所以我们也只好这样将就处理。这也是我们遇到在有时在外送这种大量订单非常不得已的一个困境。接一分一秒的过去，网络后台、电话、厨房火力全开。客人如果是网络上订购的话，他订单成功送去之后，我们的后台就把这个清单列印出来之后，我们会如果是外送的部分，我会写在白板上记录整体外送有几家。那如果是自取的话，我们会留小张的单子。路线的话，大部分我们是分5区。那5个区块的话，大概就是西门町、新店，然后在敦北、中山区这个区块。那我们会以规划每个人都会一个区块下去做分配。专业便当制造厨房很难和外送平台互助扶持。我们很经常订购的数量是40个到60个，甚至更多是100-200个以上。那像这种重量。这种甚至我们去的时候还要收钱，那这些东西跟他们的配合金流跟相关的这个他们承载的工具上都不合适我们来使用，所以我们很难跟他们配合。双方无论立足点、高度与角度都不同，几乎没有合作空间。寄件它大概都是因为做它品牌要抽%，以我们的了解，就以我们的定价为例，它大概都要抽大概差不多20%到30%不等的利润。那事实上，以我们做便当，它的毛利非常的低，它不太可能有这么高的利润。评估到最后，我们发现说很有困难，要不然我们外送能力其实也是蛮吃紧的。我们也很希望有平台配合，但是后来发现其实是有困难。战线从厨房拉长，有效区域分配，外送员准时就定位。
因为我本身不是一个适合外送用的餐点，但是我们还是有做，因为客人他们希望就是说方便，对啊，所以我们有时候我们会自己送，对，那自己送来讲的话，人力成本是就是比较高嘛，因为不管是我自己送或者是我请人送，那请人送的话就还会有更麻烦问题，比方说可能是骑车上如果出了意外啊什么之类的，我们要帮他保了钱，那就在风险会再更高。通常都是在开店，的半个小时到收店前的半个小时这样子帮客人送，也就是因为巅峰时间是一定没办法的。那巅峰时间部分的话，就会变成说，大家都超勤嘛，然后我还要再把东西丢着去外送，其实是比较不太 OK 的。后来有就是那种外送平台部分崛起之后，我们再跟他合作，然后就是我们就可以不用担心外送员的这一块的部分，还有钱的部分，然后我们就是我们谈好的价格之后，然后怎么做这样子，然后他们就去送，我们就只要负责做餐出餐。外送平台加入对业者来说或许是忧喜参半，要深思熟虑做决定。可以谅解的是因为他们要营运一间公司，还要培养那些外送员，所以他们抽这个钱我觉得是合理的。那我的部分的话，因为总不可能说因为今天他们要赚钱我们就要亏钱的这种概念去做合作，这种是没有任何一个商家是愿意做这种事情的。外送至于餐饮业者究竟是帮手还是利润彼此分享，像我们这种已经营业好几年的店家的话，我们其实主要的客源就不是在外送这一块，而是就是我们还是做内容的客户，那只是多一个平台多一个通路可以让你去购买，只是这个成本部分会比较高，我都会跟客人这样讲，那客人可以接受，使用者付费。以使用者付费原则的观点来看，最终这就是消费者买单症结。